各位同学，接下来我们要了解一下这个如何把狗变成小狗，或者是那种比较凶猛的狗好，我们找这个一样在 Final Source File Source 这里去找狗的声音那有个重点就是你要找的是4410016 bit 因为 Logic 最低只接受这样音质的声音如果你是这一只的话这一只狗吠的话因为它是11025赫兹所以它没有办法那个被 Logic 使用，所以你要经过转档的过程好，比如说开启档案bug 这个我已经转好了这样好，然后 wave CD 音质转换之后下载OK 好，下载好了之后，我们就可以来放在我们的媒体库里面。我们先看bug 这个add 可以对不对？44100 16 bit， 那它就会出现在我们这个媒体库这里。好，再看看，因为我之前有下载这个bug2，对不对 ？add， 它没有写44100，那 down 就没有任何的反应，所以我们经由转档之后，刚刚的转档之后，这边有写对不对？好，它就会出现在这边好，接着我们就移动到这边，好，它可能要多加几个。好，这样听起来有点吵真的是很多狗。如果你要营造很多狗的画面，就可能需要找这样的声音找这样的素材多叠几个好，我们一样去找这个Pitch Shift 我们找这个先用这个试看看然后把它做个调整。好，这边好像是变成很老的狗，然后叫不起来这样子这要试就是每个情况可能会有点不太一样。这边就很尖锐、很吵的那种狗的声音通常是改 speech 那 vocals 是我们唱歌用的，那它还有帮鼓去做一些跟动这边还有其他的这个设定暂时用不到。好，那其实还可以加深它的那个加深它的那个pitch 我们用 vocal transformer 试看看随便试一个这到底是什么声音我也不太了解了这样好，这预设值你可以参考的使用事实上我们看一下这样子这样用OK 上来一点所以你就可以自由改变狗的年龄或大小OK 看一下这边把它都是改为较小声较低沉看最低会变怎样这可能不行太低了OK 这个素材是这样的情况
那我们啊换一个素材啊，有不同素材也有不同的感觉啊。好，一样把它做的低一点，然后再加pitch transformer，好，再把它弄低一点看看。可能这个感觉这个狗吠声会比较好一点。每个都会有不一样的感觉。好，就越来越大家不知道那是什么声音，但是好像是一个野兽的声音可以营造出那样的感觉。那音效制作这样，你素材拿到之后，在这个右下角你可以做只取一个当然我们记得 Smart 其实可以关掉这样比较好做然后按着 Alt 键复制。其实你还可以拿美洲豹或什么样的狮子老虎做一个结合做一个非常大家不知道那是什么生物，但是听起来很恐怖的一个声音那再加上这个，我看一下，再加上我们之前学的这个reverb 我们就继续在设计音效了好，看一下。我这边用一个这边用一个这样的声音就有一种不一样不一样的感觉，上来一点当然这现在还是比较粗糙的状况那事实上大家可以理解我就是说要如何设计音效，然后变成更恐怖或怎么样的大家可以用一些更扭曲、很奇怪的声音去做。同样我们听素材库，卡通的声音卡通，卡通这样的声音其实你也可以拿来做做变化也可以用 pitch 这样的东西。OK， 你可以让它有不同的感觉，或者更尖锐这你都是可以去尝试的所以音效设计它是一个很大的一个课程就需要蛮多的想象力，还有对于这些数位软体这个效果器的那种一个知识好，就介绍到这边。